快把莫丫头交出来，她是我的人。哎呦，干嘛那个死样子呀？你看这四公子，来一次输一次，一次也没赢过，大家都不敢跟我赌钱了。刘飞白，木丫头归我了。谁归你了？你放开，放开！袁飞白，你居然欺负我木丫头！哎呀，你不要瞎叨叨了好不好？你居然为了袁飞白打我！谁打你了？我还疼呢！你还骂我？谁骂你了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男孩子嘛，越打越亲密啊！你就是不喜欢我了，你是我的人，干嘛？马上跟我回去！不，我要找木丫头。回去！你放我下来！木丫头，你跟我回玉美寨好不好？下次再来，袁飞白他有什么好的？一定。